在很早以前的一个中秋节，他乡谋生的丈夫对妻子十分想念，写信说：“秋风摇落千树花，圆月照进万里家。朝思暮想团圆日，中秋异乡难为他。”妻子看完含泪回信，说道：“夜静望远月，孤影愁心窝。欲语泪滂沱，唯有月表说。”丈夫读后急忙赶回家，途中雨露骑马，逢水重船，一次不幸船翻江心，生死未卜。消息传回家中，妻子心急如焚，每天一个人站立在村口山坡上，盼望丈夫回家。一天过去了，两天过去了，就这样，一个月过去了，两个月过去了，妻子双眼玉川人憔悴，面目已全非。这天，被人从江中救起的丈夫，经过多日的恢复后，匆匆回到家中，却不见妻子的身影。忽然想到自己刚才回家，经过村子附近时，恍惚看见路边山上站立一碑，相貌和妻子相差无几，转身冲出家门，疯了似的向碑走去。上前一看，只见碑上写着：“朝暮山坡望君归，昼夜风雨将旗吹。不见君归誓不退，盼君盼到死为悲。”丈夫堵着，只见杯面泪水涌出，晶莹滚动，点点情深，滴滴意切。丈夫不由伸出颤抖的双手拭拂，感到杯身余温还存，丈夫悲痛万分，抱杯嗷嚎，哭得死去活来，顷刻气绝身亡，化作一缕青烟扑入杯内。村里的人知道这件事后，把夫妻二人的姓名刻写在这碑上，表示对这对恩爱夫妻的永久怀念。从此，人们称这碑为恩爱夫妻碑。